新春何处去，很多人都会到庙宇家村，祈求新的一年事事顺遂，身体安康。在新竹的新丰乡，据闻这里的凤莲宫虽然庙宇不大，但庙方结合了人文、书香与信仰，现在不仅是地方善男信女的信仰中心，也是乡民聚会的好地方。我们凤莲宫主祀的神明是观世音菩萨，配祀神明有神农大帝、祝生娘娘、延平郡王以及福德正神。在我们的偏殿，我们设有文昌帝君、财神爷、太岁星君。凤莲宫我们每年在农历六月十七、十八、十九都举办梁皇宝忏大法会，祈求我们国泰平安。主祀观世音菩萨的凤莲宫环境相当优美，庙前滴水观音、屋脊粘贴、彩绘都让许多人驻足观赏。在庙内的银莲则以凤莲与主神观音为破题，是地方士绅们进士的佳作。栩栩如生的门神等画作是由著名的屏东张世辉师傅所完成，更呈现出了传统艺术之美。因为我们老人会馆的成立，所以我们来自于各地方的信众，我们在这里参拜也是我们地方的一个福气。我们信众来自于全省各地，是因为我们工业区跟新丰乡一路之隔，所以这里参拜信众我们日益增加，然后我们香火也鼎盛。为迎接新的一年，庙方一如往年于每年年初与年中固定举办圆斗法会祈福仪式，特请法师诵经文为乡民祈求，并特别烧化祈福莲花灯，期盼未来一年乡民能够家庭美满且事业顺利，也为地方社会祈求风调雨顺，并保乡民平安与快乐。凤莲宫位居社区的中央地带，也是当地的活动中心，附近居民多客家人，有着浓浓的客家文化气息。平日庙会活动后提供的祈福餐供民众享用，而因重视老人安养问题，地方与居民有了彼此共识，增加了老人活动的设施建筑，提供休憩与社交的场地。凤莲宫里面设有长寿俱乐部，我们凤莲宫造福我们地方上的老人，晚上设有这个我们的客家的文化，就八音队，也有花鼓队，以及晚上有我们这个妈妈教师们在跳的土风舞。凤莲宫在这新的一年开始，我们准备在我们凤莲宫的前面设有图书馆，也欢迎我们全国的善男信女，家里有多余的书籍能多余捐献给回馈我们这些地方上。积极回馈社区的西南凤莲宫在学童教育上提供奖学金，鼓励更多当地孩童学习念书，也补助弱势孩童。此外，为了让当地民众能享有更完善的紧急救护装备，庙方也捐赠最新设备的救护车，并配备有先进的急救器材，来让消防局提升急救品质，并照顾大众的生命安全。在这新春的开始，我祝福全国的善心大德心想事成，财源滚进，阖家平安。欢迎各位在新春的假期莅临我们凤莲宫参香礼拜，谢谢。春节期间，各式新春消灾植福、安奉植福年斗等服务仍是凤莲宫的重要活动。于元宵节当晚，也将举办猜灯谜与摸彩活动，与千位乡民同乐。新的一年，希望能发展为社会宗教中心，并鼓励民心与士气，共同为国家社会的平安、人民安居乐业而努力。也希望在新的一年里，让每个人心中也能充满祥和之气。